魔法师的题材，超可爱的女主，洗脑的音效，装逼必备的裙摆，这些看着就很有趣的元素，凑在一起是怎么变成一碗白开水的啊？大家好，这里是思密，本期想来跟大家聊一聊我从入职特工啊事实这样说，但是一直不知道该怎么去写的我的特色入坑作卖鸡的小摊假面骑士 Vizard。其实法爷本身最大的问题还是那如同白开水一般量大且平淡无味的单元回，而要探究其白开水的原因，我们就得先从制作组上找寻源头。与以往不同，法爷的制作者里许多主要工作人员以前根本不是负责骑士棚的，就连负责设计怪人的皮套设计师也是我们的老熟人，平成奥特曼的皮套设计师丸山浩，主制片人宇都宫孝明，曾经是市战队和海贼战队的制片，而法爷其实是他第一部负责主要制片的骑士。为了明确区分前作 FORCE 科技风骑士的风格，他选择了魔法这个题材，然后不知道是不是后面的制片人都是这么想的，明确区分前作题材，导致了老司机这个唯物主义的科技风骑士前遇神后遇鬼。这个魔法题材并不是像哈利波特那般直接弄一个架空世界，而是一个生活在现实世界中，在城市里使用魔法的骑士。虽然后来的剧场版魔法国度还是整了个用魔法当付款码的架空世界，至此企划假面骑士 Vizard 正式诞生。法爷的主编剧木田刚是宇都宫孝明自己选定的，因为看了木田刚负责舞台剧《电王和信长》，觉得非常不错，便选择了他作为法爷的主编。而为了鼓励因为2011年东日本大地震受难的人们接受现状继续前进，确定了法爷的剧情主题为希望。而 Vizard 的下一作凯武也是为了让孩子们有面对自然灾害的勇气，才选用了海姆冥界森林对地球的侵略这样的超自然灾害题材啊。说到木田刚本人是一个彻头彻尾的昭和遗老，他很喜欢昭和一集一个单元回的叙事方式，因此在企划阶段他就提出要回归昭和，把法爷也弄成一集一个单元回。这点和宇都宫孝明达成了共识，认为没必要拘泥于2集一个单元回，但是这遭到了高层的反对，因为平成骑士系列最大的功绩就是确立了2集一个单元回的模式。但是看了这集以后，就有想看下一集的欲望。其实也不止这次了，木田刚的昭和情怀大爆发从以前就有体现，他曾经参与编写过响树和空我的剧本，甚至是响树前期的主笔。但是他2部作品里都遇到制片人高寺成纪，高寺一心想打造和昭和骑士截然不同的叙事风格，木田刚这个遗老却坚持要致敬他最爱的昭和骑士，结果就是他在空我里只是担任了第17集总集篇的创作，和高寺在响鬼后期主编和主制作的位置分别被冥鬼和白苍顶掉啊！不要小看冥鬼和白苍的羁绊啊，混蛋！而也正因为对一集一个单元回的执着，导致木田刚在法爷里最喜欢的剧情分别是第1集和第16集这样的一集结束单元回的内容。但是纵使给木田刚发挥空间了，让他好好当一部骑士的主编了，他也因为自己的日程安排，导致并不能参与到全部剧情的创作当中。那么这时候就需要一个人来跟他玩接力赛了啊！你以为会直接从骑士棚里的老编剧里挑吗 ？No No No， 他们找了一个以前完全没有参加过骑士系列制作，并且成分非常纯的战队厨香村阿姨。而我直接说香村阿姨，想必大家都很陌生，但是假面骑士大河大家都知道吧？啊，是的，就是她的杰作。香村阿姨是一个从记事起就在开战队的战队厨，因为憧憬小林阿姨而成为了特色棚的编剧。她在来法爷片场之前，刚和荒川一起编写了玩梗要素极多的非公认战队。我个人特别喜欢阿姨写的第3集和第5集，因为都吐槽日本牛郎店太多的现状。而估计宇都宫孝明也是看中了香村在海贼战队时给荒川打下手发挥出来的才能，所以才找到他来和木田刚玩接力。结果就是在法爷53集的剧情里，整整有20多集都是香村阿姨写的，甚至就连剧场版魔法国度也是香村阿姨搞定的。所以可以说法爷本质上其实是双主编，这就是问题所在了。阿姨一个战队厨，她在写战队时可以尽情发挥，但是对骑士并没有那么了解，为了求稳，尽量都在写单元回，加上本就是跟木田刚互相接力写，导致的剧情根本做不到连贯发展。然后木田刚一个昭和遗老也喜欢写单元回，因为上面的命令导致他1集一个单元回的想法必须拆成2集。看发现问题了吗？昭和遗老在写单元回，拉过来救急的求稳战队厨也在写单元回啊，那这能不白开水吗？但当你抛开法爷的剧情要素时，你又会发现这个骑士身上有很多吸引你的地方。我追法爷的时候才是初中生，正处于中二病最严重的时期。那时我跟很多人一样，对于奥特曼骑士战队这样的作品有着严重的刻板印象，并在入坑特色前，我一直管空我叫骨架奥特曼。可是法爷他成功的用帅改变了我对特色刻板印象，而这个帅的来源正是法爷的皮套和动作设计。很多人初见法爷时肯定会好奇，为毛他顶着个巨大的宝石脑袋，然后身体又素的一批？但其实这些是有精心设计过的。法爷虽然是个法师，但是却是个战法，优雅华丽的姿态，连贯流畅的动作，都让法爷战斗极具观赏性。但要说点睛之笔，还得是这个贯穿法爷全部
物皮套的设计裙摆。我们都知道，在骑士风强者的象征之一就是裙摆。宇多宫夏明在创作这部作品时就考虑到了旋转的动作，所以在做设计时就要求动作设计师穿上强调旋转这个动作的外套。这是我们在正剧中看到的空翻、转枪、转剑、圆镖后空翻、踢腿等，充满观赏性的法爷的战斗风格。如此一来，也正式确定了法爷的皮套就是带有裙摆的巫师长袍，而且也因为是巫师的长袍，所以在使用皮套的面料时还刻意弄皱来强调裙摆的质感。这点在法爷的 SHF 上也有体现，裙摆的部件有刻意弄成布料或者软皱的材料。哎呀，被你们发现我有法爷真骨雕了，真是太不小心了。而且因为前作4载里贤太郎的扮演者服饰苍太有1.83米的个头，而法爷的扮演者白石却只有1.75米，所以为了适应演员的体型差，二叔还在2-3个月时间内减了7-8公斤的重量。虽说这样，但是后面大家还是可以根据腰围分辨出哪个皮套是二叔穿的。当然，要想充分发挥出裙摆的优势，光是旋转还是不够的，所以在动作设计时还充分考虑到了法爷在不同元素形态下战斗风格的不同。基础形态的火法是 XMA 极限格斗术，水法是八卦掌，风法是鼓舞术，土法则是地宫拳，而且共同点都是喜欢时不时甩一下裙摆。法爷的动作戏部分很少出现拳击、拍打等这种拳到肉的动作，是以大开大合的腿部动作和持剑挥砍动作居多。这点其实是跟玩具设计有关。万代旗下的子公司 Plex 的小林大佑根据自己在七家的珠宝店生活的经历，提出了将作品中的关键道具及戴哥的任务设定成戒指的构想，但是受到例如 Q 娃等作品的影响，戒指玩具在大部分人眼里主要受众人群应该是小女孩，出现在骑士这种主要面向小男孩群体的作品里会显得突兀，因此很多人对小林大佑的这个想法表示担忧。但是小林却说，世界上还没有针对男孩的玩具戒指，那 Vizard 戒指将会成为世上第一个男生戴了也不会突兀的玩具戒指。等会儿，那艾斯和雷欧的戒指算怎么个事儿？那他们的戒指归类不算是玩具？确定戒指是带货玩具后，便开始构想戒指的样式。由于戒指的底色部分只能使用银色或者金色，所以把创新重点放在宝石部分上。曾经有考虑过以阿尔法、贝塔这样的希腊字母进行排序，但是这个设定和前作 Force 里1到40号的天体开关的设定太像了。好巧不巧的是，法爷形象的设计其实是和戒指玩具设计一同进行的，所以聪明的设计师最后决定直接把法爷的脸印在戒指上，并设计成不同的几何图形和颜色来区分，这样4种颜色分别对应4种元素。至此，独一无二的面向男生的骑士戒指玩具便诞生了。也正因为是戒指，所以皮套演员在实际拍摄时，为了避免道具的损耗太快，会不使用拳击手刀这样的动作，而是尽量使用脚法来应对。既然法爷是法师，那么法师就需要吟唱魔法咒语，可是又觉得来自己吟唱就太怪了，于是便把这项需要发声任务交给腰带来完成。由于腰带机关真的变得越来越复杂，所以当时对法爷腰带概念就是除了举戒指以外什么也不做。可是这样缺乏可玩性，当时技术也不支持长时间不互动腰带，还可以继续待机改进戒指里的芯片。于是法爷的腰带便被设计成了需要推动杠杆开关来激活。玩法搞定了，接下来就是想一个带感的音效了。万代的细泽亲人曾听到一个小孩哼唱流星腰带的音效，于是他想作为魔法师的腰带可以像这样念出魔法师的咒语。Meteor ready。当他向页面工作人员解释这点时，根本就是被命名为了热情高潮触魔变身。一开始宇多宫夏明还强烈反对，认为这很难在剧情里运用，不过最终还是以既然巫师这个题材很有趣，那么腰带再有趣点就更好了这个理由选用了这个音效。于是乎平成最吵腰带便诞生了。热情高潮触魔变身。最后再来说说我对法爷的整体评价吧。对于剧情太稳了，稳到没啥起伏，你既挑不出大的毛病，也找不到很多夸的点。这部剧大部分的优点主要还是集中在法爷本人身上。正如上面所说，法爷无论是从最开始制作时提到造型、动作设计，还是玩具设计的想法，其实都很用心。但是实际剧情放出后，却因为平淡无味的白开水剧情，而使得他在骑士系列里的地位跟艾克斯在新生代里一样，存在感不强，但是时不时又能被人念叨上。甚至播出10年了，也没有看到他的 CSM。而你说巧不巧，木田刚之前负责的响鬼也跟法爷是一个情况的处境啊，我指的是没人气加没 CSM。那么对于人设，我的评价则是除了主要角色，其他都很一般。你把蒙利和法爷、寿爷这3个主要人物抛开，就会发现其他人是真的没什么存在感，就像乡村阿姨写的《动物战队》里一样，其他人因为存在感低，而使得大河获得了假面骑士的称号。作为女配的大门绫子，原本是被木田刚安排为辅助法爷一起战斗特殊战士，但后来考虑到假面骑士的孤独英雄的风格，而放弃了非假面骑士的特殊战士充当战力的想法。但木田觉得这一
限制使 TV 版对玲子的角色描写不足，于是把对玲子的塑造挪到了小说里。所以兽爷变成马后修修 Beasto 替代玲子原本在剧里的女角地位是吧？我的天，我在马后修修 Beasto，难崩。包括顺皮也是，从第2集就登场了，第3集后跟着法爷，渴望也可以使用魔法的小迷弟。我一直以为他在剧里是一个成长型的角色，一直辅助法爷对方滂沱，在之后自己的滂沱可以跟法爷的魔龙一样复活，然后作为法爷的弟子成为3号骑士。结果也是把这个让人想看到的顺平成长的点给丢到了小说里。53集呀，阅读都能抓住最后2集变身捅青哥腰子一刀。顺平一个第2集登场的角色，结果后面干的最多事情是没事时就当搞笑角色，有事时就是法爷打架他救人。甜甜圈老板给法爷安利的甜甜圈都能一集一个新花样。顺平的成长愣是能拖到小说里才展现，然后轮到大叔，除去他后面穿越去泽塔了，他在法爷里真的只是一个从头到尾做戒指的师傅，就好像大家天天猜叔公是老魔王，结果人家真的只是很会修表。白魔要不是因为是一个谜语人，估计出场次数也多不到哪去，因为可以说内容就那么多。木田刚的剧本就好像法爷喜欢吃甜甜圈，兽爷喜欢蛋黄酱，不死鸟喜欢晒日光浴一样，人物设定剧情啥都有，但就是没有太大的起伏。全剧就是白魔要开魔女盛宴复活蒙利，格雷姆林要协调支持这2条线的东西，确实很符合木田刚遗老情节，争取1集把东西讲完。全剧除去法爷新形态登场时，最能让我感到震惊的剧情是什么呢？格雷姆林杀人越货成为巨龙 BOSS， 蒙利真的死了，还有最后2集居然整了个剧场版的皮套大战待遇。结果以上3点都是已经最后几集的事情了。那么说了那么多，我喜欢法爷吗？我超级喜欢法爷，他是我入坑特色，喜欢骑士契机。那我会再看一遍法爷剧情吗？等哪年缺水了再说吧。好了，那么喜欢这期视频的话，记得多点加关注。这里是特怪社私密版，我们下期再见。